你们知道吗？有一家国产帐篷成功打入了国际高端户外市场，在日韩好评如潮，可以说是国货之光。它就是一直在坚持原创设计的自由之魂。它的选材集各家所长，日本的 YKK 拉链纵享丝滑，可以放肆随便拉；大力马的风绳，绳里含有成千上万条高强度的纤维，很结实；还有 Coats 的缝线 ，Bemis 压胶条。韩国进口的功能性外帐面料，让它拥有极强的防撕裂性和透气性。最后不得不提的就是 DAC 的专利帐杆和地钉，轻巧坚固，每一个单拎出来都是业界标杆。不是我